店呢，就非得叫我叫林妹是吧？往里头。感谢我赵哥送的小红心，来给我赵哥点的观众，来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来给送礼物的叔叔花花小草的，有热度上热度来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搞点食盐。还是想看林妹是吧？分手就不聊他了是吧？没理我聊他啊，叔叔阿姨哥姐们啊，包乐园给乐园点的关注，来给辉哥点的关注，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来来直播间所有大哥大姐们，喜欢羊的左下角的预约，7点钟开播的预约点好没？1200多人，来把预约点好，告诉人家点好，来预约点好，打个预约好了，长点心吧，吃一亏长一智。感谢我雨妹送的小红心，我雨妹是馋了吧？雨妹啊，雨妹啥时候来？我跟你说，杨哥要不给你整个小鸡炖蘑菇，就你白叫一声杨哥是吧？杨哥叫小蘑菇，杨哥要不给你做一个，我跟你说一句话，铁锅炖大鹅。我跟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什么时候来的？不管大哥叔叔阿姨，只要来昆明的，杨哥要不给你整个三个硬菜，大鹅干什么？怎么做大鹅？叔叔阿姨哥姐们。咱做大鹅，咱羊得上村里给逮的啊，先买着大鹅给炖上，铁锅炖大鹅，周边大锅里糊点饼子，来着往咱家的炕上一坐啊，云南这个小院里我整个小土炕啊，木头搭的小炕啊，一坐小桌一吃，叫你感到地道的东北的气氛，行不叔叔阿姨哥姐们？这是第一个菜，第二个菜就是小鸡炖蘑菇是吧？这小蘑菇啊真的嘎嘎鲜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它是每年云南6月份到8月份，真的啊，你炖个小排骨啊，你炖个小排骨回家包个饺子，你包个饺子，直播间说叔叔阿姨哥姐们，炖小排骨，炖个小鸡儿啊，包个包子，炖排骨都嘎嘎的啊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对吧？羊就是我们就是炖的小鸡儿啊，叫他学一学习，他是人生中别找媳妇儿，不能说天天在我身边，人媳妇儿的话要撒娇耍皮的话，晚上饿了你做饭，是不是个纯爷们儿？不是老爷们下厨就不是纯爷们了，对不对叔叔阿姨哥姐们？对啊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咱最起码叫大新成为金婚，成为一个纯爷们，行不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是不是叔叔阿姨哥姐们？叫大新当个纯爷们，打对打对，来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喜欢羊着的，喜欢我们哥仨的，左上角的小关小柱点一点，来左下角的预约点一点，来叔叔阿姨哥姐们啊，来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小鸡炖蘑菇是吧？小鸡炖蘑菇，对，嘎嘎香啊，嘎嘎一嘎是啊。来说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来云南了，你们想不想吃？想吃跟羊肉说话，好不哥姐们？想吃跟羊肉说话，大新和大龙，今天叫大新做，明天叫大龙做。大龙的老驴脸长，他不敢露面是吧？大龙的驴脸就都长到什么程度啊？我跟你说，给你形容一下啊。就像那锅子，这大锅一样，大龙的脸长的是吧？想吃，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想来云南的、昆明的找羊肉是吧？想吃的打想吃，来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叔叔阿姨哥姐们来羊肉这块想吃打想吃，来，行不行哥姐们？羊肉看多少想吃，多热情的人，多人热情的人，叔叔阿姨哥姐们。尝尝味儿怎么样？他不露脸，他怕着。好吃吗？太咸了。尝块鸡肉，尝鸡肉，尝一块来。太咸了。你先吃两块，吃两块，一会儿你回去，你端桌子，你啥也吃不着，你说？没事啃，没事是吧？好几天。哎呦，我们仨大老爷们儿是吧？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是吧？对不对啊？左下角的预约点一点啊，喜欢羊肉的啊。入味了，虎妞，虎妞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虎妞本身跟我没有什么多的好啊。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虎妞跟我在一起，我昨天直播间说叔叔阿姨哥姐们说了啊，大龙那天晚上。啊，喝冒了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羊人跟你说，大龙说喜欢虎妞，羊人没发声跟君子哈了，你懂吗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
明白我说意思吧？尝个小蘑菇。那我不能跟我兄弟争吧？你们说是不是？是打是来？香吗？这小蘑菇香吗？香。对吧？直播间说出来，赶紧吧。小蘑菇也多咕咚一会儿。大龙那天晚上喝冒了。跟我这原话这说的啊，他没这屋啊，我跟你说一说来，跟你们跟你们汇报一下啊。大龙说：“哥呀，你说我老大不小了，我属龙的，比你小四岁，你属老鼠的。说哥，我一看这虎妞，我心都跳，就是我从内心我就喜欢虎妞。你说当时你上江西说找林妹的时候，当时林妹的话，你要不那啥吧，我不跟林妹，我俩就在一起了。但是说你兄弟说这话了，说啥一个姐们，你说杨怎么说，对吧？”杨子没法说，还尿急的，还流抹眼泪了。我当哥的跟人兄弟争媳妇儿，那我当哥我还是哥吗？我和虎妞我们俩之间没有那种感觉呢，是吧？他只是我一个合作的，比如是卖商货的，对吧？介绍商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懂吧？但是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杨子不是说你们，你说说啊，说那个好朋友和谢好朋友大啤酒啊，杨子不是说说，就是啊虎妞，分了跟杨子这什么是吧？对吧？你就同意了，跟大龙好不也行吗？对吧，叔叔阿哥姐们？我说实话啊，杨子心里没有虎妞，懂吗？我当时开播的时候，我们开玩笑话，但是杨子心里没有虎妞，但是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哥姐们。人大龙是真心的喜欢虎妞，我当哥的说心里话得帮人去撮合，我要当哥的话我要跟虎妞怎么地，叔叔阿姨哥姐你想一想，我杨成什么人了，对不对啊？我杨就是说跟你争虎妞了，我争虎妞的话，直播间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姐们，那我会成一个什么人，就我兄弟的话就马上离开我，我心里没有大龙喜欢的，是吧？我什么太过分了，平平安呢？我怎么过分了？啊，你是叔叔阿姨啊？大龙没女朋友是吧？那虎妞是虎妞的那啥了是吧？他倒是喜不喜欢的，我从来没跟我说过。听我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虎妞喜欢我也从来没跟我说的喜欢我是吧？是不是？有什么好的？好了吧？是不是好了？哎呦，这有味儿啊！来直播间1800人，左下角预约来，小鸡炖蘑菇啊！这个啊，这个蘑菇的话是那天你们家里能买到没有啊？这小蘑菇真嘎嘎的啊，跟我们老家东北的小蘑菇不一样，是吧，叔叔阿哥姐们？我尝尝来，有没有想吃的？我手吃点，太香了。太好了，嗯，行吧，再煮一会儿，再烧一会儿，煮一会儿，再加点水吧，啊，再烧水煮一会儿，加点水，干了一会儿。山泉水搞里头。平平安大哥，我没见林妹啊，我到时到中午没见林妹啊，搞里头。不是说杨子说啊，林妹来了，说杨子跟虎妞怎么地啊？一点没有。我当初我在直播间就说过，叔叔阿姨哥你们，我说我和虎妞我们俩只是朋友，对不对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我跟虎妞认识几天呢？我都不了解人，他啥样人我都不了解，对不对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对的，打个对来，我就说今天直播间1895人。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就是没有林妹了，没有虎妞了，你们就不喜欢杨子了吗？喜欢的打个喜欢来。你们是看杨子，是看虎妞和林妹，对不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杨子说实话啊，杨子值得你们信赖的，叔叔阿姨哥姐们。对吧？我今天没有虎妞了，没有林妹了，你们就不喜欢杨子了，是不是叔叔阿姨哥姐们？但是有些事情啊，有我和虎妞的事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商货认识人教我，对吧？你们认识几年了，我不管啊，什么岁月，你们认识几年了是吧？跟我没关系，我只是跟认识几天，对吧？我不知道是什么样，叔叔阿姨懂吗？
是吧？人大龙的话是跟我说了，喝酒说哥，我真心喜欢，我要追她。那我当哥的不能去干这事情，懂吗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那是虎妞说讲话，他心里头真正有我呢，他就会找我了。他不有我，他找我，他不来找我吧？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这明摆事是吧？那是心里我，他心里不还没有杨子吗？对不？我说实话啊，他心里有我，他心里有我的，不早就过来了，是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所以说，人活着，有些时候啊，顺其自然了。杨子今天两千多人看着杨子，咱就顺其自然了，是吧？不留遗憾，大哥啊，有留啥遗憾是吧？一个大老爷们儿是吧？一个老爷们儿是吧？是吧？先把自己活好吧，是吧？那不一定，那个大哥你说句话啊，那不一定，大龙不喜欢虎妞。喜欢不喜欢大龙，你这个说错是吧？情人眼里出西施，他俩一起就是天天俩，他俩别别扭扭的是吧？天天别别扭扭的。你看我和虎妞咋不别扭呢？大龙和虎妞就别别扭扭的是吧？你再想两个人开始别扭的时候，对吧？那话怎么说来的？那话怎么说来的？就是吵对吧？最后俩人打是亲，骂是爱。啊，对，那也可以说打是亲，骂是爱，不打不亲，拿脚踹，是不是叔叔阿姨哥姐们？大龙他俩就那样是吧？你就一见面他俩就掐，但是你看怎么掐也虎妞不生气，叔叔阿姨们懂吗？这我就看着了，我当哥看着了。吃饭的时候买一瓶那饮料，那去啥那个人大龙马上要去是吧？你那意思今天晚上我再跟他喝点是吧？是不是晚上我和大龙也喝点是吧？木的心里话是吧？啊，林妹在找你都流泪了，小米哥呀，他是流的泪呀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虎妞好姑娘，这有什么说什么，我杨是嘎嘎敬佩是吧，从内心敬佩人的是吧，不是咱菜，当初我就说了嘛。对，林妹是真心喜欢我，就是她家里是她弟的事儿，对吧？大家叫来，怎么叫来叫不来着？我说你们叫来，叔叔阿姨哥姐们啊，强扭的瓜不甜的是吧？吴亮寿大哥说的对句是吧？强扭的瓜不甜的是吧？你死皮赖脸的，就是说心里话是吧？人都不搭茬，你说对吧？对不对？直播间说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咱叫人好几次了。人有事儿，人没来，竹篮打水一空，那也没办法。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说有啥办法？养着命呗，对吧？是不是叔叔阿姨哥姐们？就养着命呗，咱就能吃点这玩意儿呢。小鸡炖蘑菇，咱也吃不着什么那个什么鲍鱼了，什么燕窝了，那咱吃不了，咱就吃这个玩意儿了吧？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我说没毛病吧？记住了吗？今天做菜呀，太简单了，这个啊，太简单了。简单的食材就是高端，是吧？懂吗？就跟人活着一样，要一定活着简简单单才是真实，是吧？对，没毛病。对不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对打对来，就跟人活着一样，是吧？嗯，你不真实，你不简单，所以你说你是不真实，对吧？为什么很多人的话就是活着这个社会上是吧？很多人很虚很假，对吧？杨子一下看就看出来了，所以说杨子呢就要活这个实实在在的是吧？灶台可以香，大哥你来的时候绝对杨给你铁锅炖大鹅，对吧？小鸡炖蘑菇，酸菜川白肉，地山一些给你磕上是吧？对吧？锅包肉，东北的硬菜杨子都会做是吧？杨子带你妹好好发展，跟他讲明白是吧？林妹真心喜欢你，我知道的啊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我知道那个林妹真心喜欢我是吧？但是呢，叔叔阿姨哥姐们也没办法是吧？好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啊，虎妞的话，你就别问我了，虎妞都不来呀，杨怎么办呢是吧？是不是？其实我都想着，为啥这两天没来？是不是大龙跟你说什么了是吧？你龙跟你说什么了是吧？那不能好几天都没来，都三天没来是吧？
可能是啊，对吧？这人家没法来了，要说点啥呀？你们说是不是大龙跟人说啥了？人不来呀？是不是出来一个姐们？要不我感觉没这样啊，是吧？对吧，出来一个姐们？成吧。哎，叫门吧。关上爱的窗，阿姨是大哥啊。我们俩现在没谈着那步啊，谈不那个步啊。大哥，你在想我们认识几天呢？谈不到谈情说爱的。你们希望养着幸福吗？你们希望养着幸福的话，说就顺其自然了，是吧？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真希望养着幸福啊？我对他人品都不了解呢。我都不知道他现在什么情况，是吧？是不是啊？我刚来这边几天认识的，就给教我点商货，我谈不到这东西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是吧？你们真希望养着幸福的，是吧？我们这彼此得了解一下，是吧？我怎么让他等了？他也没等过我呀，懂不？他还等我不就来了，或者打电话就来了，是不是叔阿姨哥姐们？对吧，一切随缘就行了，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人不来那有啥办法呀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我是内心尊重人的，是吧？你那话怎么出来的？那个娶不家去的话就成个朋友吧，对吧？不能强人所难的，阳人光明磊落，不能强人所难着，是吧？大东哥，大东哥，人天天人有事儿，你看天天追屁股追人的，阳人干不来着。实话啊，阳人干不来着，这些事儿我永远不会干的，是吧？对吧？这步骤没毛病啊。没毛病。有的啊。好里头。有的，叔叔阿姨哥姐们。好嘞。好，拿着馒头。开干。把那拿着。就整一个菜，吃俩馒头行了，这不就生活吗？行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感谢你们支持的。馒头好了？好了。哎呀，我这围肚闻着香味儿的。他人不来，你是不是跟虎妞说啥？这两天没来呀？我没跟他说，我跟他说什么、啊？我没说。来，把那个架了架来。我总感觉你说啥了，那不能不来呢，是吧？我没说，是不是啊？我没说。你是不是追求人家来了？哎，行了，别在这开玩笑了，你都拉着我开玩笑，哎、我行吗？色香味俱全呐，这叫人烫啊！哎呦，这小串儿硬不？硬不硬、啊？哥姐们，硬的公屏扣一来。这是我做的，大新做的啊！哎呀，看把你能的嘞，留不进来看把你大龙只能闻味儿了。直播间所有哥姐们，肿下眼预约打呀，那个啥呀，预约告大龙告怎么预约来？预约就是左下角，咱我已经填了预约了，左下角有一个19点，明天19点直播啊，后面有一个预约，点一下预约就可以了。明天晚上19点的话，咱第一时间就可以收到杨哥的开播通知了。把馒头拿来，强中自有高手，行，对，肯定有高手的是吧？羊着的段位跟人那个卖山货不差太多了，对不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实话啊，把那我那本儿给我拿来，对，跟人差太多是吧？向人学习不是吧？不能处恋人，能处朋友也可以，是不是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没有预约，左下角有预约呀、啊，雨花石姐姐有预约、啊，已经点过的他就不会再显示了哈、啊，已经点过就不会显示了啊，不能成恋文，不能成恋人，可以成为好朋友，对不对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你们假如能，你们真正的希望杨氏幸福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对吧？希望杨氏真正的幸福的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能理解吧？能理解打个理解，对吧？你脚踏两只船，所以虎妞不来。那个，我跟你说一句话，明天更美好啊！我要真绝你啊！我说实话，杨子不愿意说你话，因为你要是我铁粉啊，我怕伤你是吧？东北话的话，就是东北话是怎么说的话？
我养怎么一只脚踏两只船了？你知道一只脚踏两只船，你是不是得拉胯呀？懂吗？东北人说的话是拉胯，懂啥意思吧？你要黑我来呀？啊，直播间说得出来吗？我杨是不是那人一只脚踏两只船的人？林妹来找我，我没去见过面，我怎么叫一只脚踏两只船？第二点，这虎妞她内心她根本不喜欢我，你怎么就看着我喜欢我来了？我说的没毛病吧？她要喜欢我，答应我直播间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姐们来我直播间，是不是应该来？她喜欢我，你怎么就？哎呀，我就说你呀、啊，我不是怼你啊，叔叔阿姨哥姐啊，你是阿姨是大哥是叔叔啊，我不愿意怼你啊，是吧？你们是看杨日每天给你开视频，是杨日经历什么事儿？是你看虎妞和那个林妹经历什么事儿啊？懂吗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我说没毛病吧？你们是喜欢杨日多一点，你还喜欢林妹多一点，还喜欢虎妞多一点啊？我知道你们希望杨氏幸福，那不是咱家菜，懂吗，叔叔哥姐们？那虎妞不是我杨氏的菜，这盘是我的菜，小鸡炖蘑菇，懂吗？懂不懂，叔叔哥姐们？虎妞还回来吗？她回来不回来？阿伟呀，别耍了，阿伟呀，这是我特别好哥们啊，你哪天来找我来啊？给阿伟点的关注啊，是我特别好哥们啊。他没找我了，跟我一起创业来，过两天来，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不用说了，阿伟啊，不用说了啊，真的，我说实话啊，我要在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的话，昨天晚上杨氏没开播，但是我把预约取消了，我都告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昨天晚上杨氏有事儿，对不对？你一个人要有诚信，要有承诺。我为啥说不是杨氏菜？那我不能说杨氏说心里话，快吃饭吧啊！演的不错，卖货的，你纯三驴逼是吧？他演的不错，卖货，我说，我用你演吗？啊？演的不错，卖货吧？你卖货，你买我几件货呀？你都鸡巴小鸡都磨磨都吃不起的玩意儿，收拾是吧？不愿意鸡巴撅你是吧？黑我的人我一律不惯着的，我杨氏这种性格是吧？我卖货怎么了？我不吃不喝了哇？我对我卖货怎么了？我也不是买家货，你们没收的东西是怎么着？是不是啊？我叔叔阿姨我说没毛病吗？你不吃饭，你不喝，你不喝水啊？你在家里喝西北风啊？你不挣钱？来直播间所有哥姐们，给我叫我黑粉要出去来。该怼怼。来直播间哥姐们。叫黑粉出去来，公屏给我霸屏来，我不会惯着的啊！我要是卖了你的货有问题，你怎么骂我都行。我也不吃你家的，我也不借你家是吧？我也不上你家借你一碗大米是吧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我凭什么我叫你，你叫你吃着我呀？对不对呀？你也不是我爹，也不是我妈。哟，干嘛呀？发这么大脾气、啊？没发脾气，发啥脾气？我这有个三驴逼在我直播间。在我直播间说我说，哼，我说咋的了？咋？我刚一点进来，我说咋？看你那么激动呢？没有，没激动，都黑我这，我这黑我干啥？我也没吃咱家饭，对吧？我也不欠他钱。他说我演的正好卖货吧，是吧？哦，我还寻思是不是你家小妹妹没有来？我说你那啥啊，你说点什么？省哪家？我那哪家小妹妹没来呀？我咋知道啊？拿馒头。吃啥好吃的？今天吃啥好吃的？小鸡炖蘑菇。哎呦，这个是想家了吗？想家了。想家了，东北的小鸡炖蘑菇吗？不是东北的小鸡炖蘑菇，还东北的土炕呢。还真有土炕。真有啊，我自己搭的。回来看看，来，还有小电视呢，你看看，怎么样？哎呦，这是这小环境可以吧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就想家了。我这个就打着我这个回家的感觉是吧？有东北那疙瘩那个气氛的啊。对。
那挺不错的呀。这两天不挺好的吗？能不好吗？你又不见我，你不没见到我，你眼不见心不烦的呀，能不好吗？哎，你快吃吧，杨哥，他妈那个那天蘑菇全他妈让他挑，全让他挑走了。就该知道蘑菇好吃，就把蘑菇全挑走了。你做的吗？蘑菇入味了，入味了。你自个做的？你还不知道我的手艺？小鸡炖蘑菇，你不喜欢？你不是喜欢炖吗？他自己亲手亲眼看着做的，看着我做的，大新做的。我大新，我怕娶不着媳妇儿。不是吧？你不会做饭吗？嗯，你不是不会做饭吗，大仙？我不会做呀。那现在还有这技能吗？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咱左下角弹出了这个直播预约啊，咱点一下预约。左下角预约，点一下预约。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吃饭不说话，没事聊会天儿啊。我不用给我送一碗过来，我刚吃饱了，我吃饱了，不用给我送了。你现在调皮了，会开玩笑了是吧？他们说了，你给我送一碗过来，我吃饱了，我不用了。我就不相信这么多人看着你吃饭，你吃得下去？那还啥吃不下去的？我就聊会天，我叔叔阿姨马上快开锅，聊会天很正常的。这么多人看着你，你们别再说了行吗？哎，这件衣服咋的？你这件衣服的时候，就是我给你买这衣服，你就一直穿到老是吧？嗯，怎么说呢？这个天气刚好穿这个衣服还可以啊。等天冷了就穿别的衣服啊。这个天刚好穿这个衣服可以啊。等再凉点就可以换别的衣服了。我现在这件衣服，我给你买这件衣服，你一直穿到老的是吧？你是不是穿这衣服一直想叫我记着你啊？那可不是，哪记得住我？我不是笑成一朵花了是吧？剧本演完来真实的是吧？做何大哥，我跟你说，你我跟你说，你是真可以啊！杨哥，你讲一下啊，这剧本怎么演的啊？我是编导，我每天晚上写脚本。大龙是拍摄的，他给我修复脚本的。嗯，林妹呢是江西的，我雇的一个小女孩，明白了，大哥。你演啥剧本？你咋没跟我？你咋没跟我剧透一下？啊，对，大新我投五十多万。吃饭去了。对，大新投了五十多万，我义乌又开个店。大哥，你演来，大哥来投几百万的演剧本来。我说你的剧本咋没给我剧透一下呀？剧透婚纱不也穿了吗？还怎么没剧透啊？他的剧本嘛，剧本那没事是吧？剧本我都不知道你们演了啥剧本，你我还你是你雇的演员呢，雇的挺好啊，我都不知道剧情，都不知道剧情的演员是这算什么演员呢？就那意思，你穿婚纱咱俩都是演出来的，谁爱演谁演去吧。你让那个大哥拿30万去义乌开个店，演个剧本我看看。没事啊，你们喜欢看就行，就跟看电视似的，叔叔阿姨姐们，关键点你们喜欢看。直播间所有的，对杨子一直在演戏。大哥，你说一点不假，杨子一直在演戏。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来喜欢杨子的，叫这直播间这些黑老黑粉啊，杨子真不真实来？真实就打真实两个字，大伙叔叔阿姨看看来，叫新进的人啊，黑杨子的，杨子怎么走过来的？你们亲里亲没看过，能支持杨子到现在的？我解释一下哈，我先解释一下，我是刚刚忙完了吃完饭之后，我点进来我看你在直播。完了之后，我看你挺激动的，我才点进来的。我根本就不知道咋回事。没事。我刚进来的时候，我是看你那会挺激动的，我在巡视，我说你干嘛？咋突然间发那个脾气了？没事，你开开心心的在云南就行了，对吧？只要你开心，咱俩当朋友去处。
杨哥永远的就连麦，说你啥时候开心连个麦，咱聊会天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当初的话，对吧？好多老粉丝也认识你。我下次还是尽量少跟你连连麦，有一连麦别人就说炒作剧本，然后要不就说不想看我，都说不真实，所以说下次我尽量少跟你连一下麦。你给自己活着，你不是给别人活着呢。我不想让他们觉得因为是我，然后让他们觉得你这个是剧本呀，剧是吧，那你在那写啊。我不需要是因为我的一点小事情，我来找你聊聊天，然后别人说，别人影响你呀、啊。林妹，你听杨哥说啊，杨哥没事，人家被走的啊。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只要自己踏踏实做自己的事情，就谁黑你黑不动，对吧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？我为什么你没给我打过连麦呢？我是白天干完活之后，完了没事，然后我吃完饭，刚才吃完饭收拾完了之后，我说刚好点进来看你在直播，然后点进来看你。你没给我打连麦，为什么？我说心里话啊，我接啊，他在云南，他真在这公家工作，知道他工作咋样啊？我这个云南工作怎么样？还行啊，每天他自己一个来的，杨总。上一天班，有一天像他、啊、多不好，能挺好的呀。咱这他自己来这边，杨子没有去见他，是吧？懂吗？杨子当朋友去处的。我又不是第一次来云南、啊。因为我怕你有什么事情，你没说。所以说你连麦啊，能、这个、说心里话，有说话的地方。杨哥不是那小气人，是吧？我天天连麦，虎妞不会来，是因为我吗？我觉得我的影响力没有那么大，跟你没关系。而且我觉得虎妞的性格，她是属于那种比较开朗、比较乐观那种性格。我觉得她那性格挺好的呀，比较直爽。我觉得他应该不至于说是我的。再说了，杨哥都这么说了，杨哥怎么说的？你们没听到吗？杨哥见都不想见我，还因为我不，他不想来直播间吗？我就我脸皮厚一点，他怎么怼我没关系。杨哥整天不想见我，我还是没事，我还点进来跟他连连麦，也就我脸皮厚。哎，没事，你关键你开心就行了，你就想不开。我有啥想不开的呀？过一天算一天啊，上一天班赚一天钱啊，有啥想不开的呀？对，林妹挺不容易的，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喜欢林妹的林妹点关注啊。林妹是一个挺不错的姑娘啊，杨子有什么说什么，这我从心里话说啊。但是我们俩，我说了，对吧？不能成恋人。但我们呢，真正的成果，希望他幸福了，我不希望他不开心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林妹没有林哲，也许我们俩试婚纱是真在一起是吧？好吧，直播间说一说给你们，对吧？但是啥呢？现在我们都说很清楚了，为啥我当我直播间所有的叔叔阿姨面前，现在3685人，林妹说，杨哥真当你是个好妹妹，真的啊，我是真希望你幸福。我说心里话，挺好的，我挺好的呀，我这不挺好的吗？有啥不好的？你们比较喜欢虎妞，虎妞比我强，她本来就比我强啊。我又不是不承认，本来她就比我强呀、啊。我都说了，是性格比我好。肉味儿的馍，这馍凭我们老家东北的小馍好吃。那你多吃点啊，人家不会做饭的人都能亲自下厨，你都能做一顿饭出来，你不能辜负他好意，得多吃两碗饭。我是教教他，别今后找个媳妇连饭都不会做。人家是深藏不露。然后真正找到媳妇的时候，还需要你来担心。
他搁你面前说不会做不会做，到时候他找个媳妇，我跟你说，满汉全席都给人家整出来。你不是给我介绍个女朋友吗？介绍个啥呀？人家都说江西的女的不好，我还给你介绍啥呀？好多人都说江西女的不好，我觉得你东北的，你还是要不你还是找一个东北的吧。我也这么想的。对呀、啊，江西的女的不好，又挺坑人的，又不好，性格又不好。我感觉那个美丽不错。美丽不错，她在北京啊，你上北京去找她去、啊。所以你把你姐介绍我得了。需要介绍吗？你们又不是不认识，你上北京去，你又不是没见她。啊，我姐说请你吃烤鸭的，你没去见她，还需要我介绍？不是吗？我没说错吧？不管找哪个靠缘分。我这公屏已经乱套了，有喜欢林妹，有喜欢虎妞的，还有喜欢美丽的，行吗？有喜欢美丽的吗？就北京的连麦，给我连麦那个。你啥时候跟他连麦了？那天晚上跟他连麦了呢，您不帮我欠个人情呢是吧？我还欠三个月房租没给你呢。我欠你姐三个月房租没给呢，她说不要不要，我说我老天给她。我姐有钱啊，我姐在北京混那么多年，我姐有钱啊。啊？我姐有钱啊。你姐给我连麦说你姐，我感觉真的挺强势的是吧？人家在北京混那么多年，混点起色出来肯定是有能耐的呀，没有能耐能混得这样子吗？对不对？在北京你们都知道北漂没有那么容易的，能混到一点起色的都是挺有才的，挺有能的。不是他亲姐啊，她是一个亲近的姐姐啊。堂姐。对。堂姐。林美丽，我堂姐。她昨天跟我说的，前天跟我说的，她说那个我没在北京，她说去看看我爸妈的是吧？帮我去看看的。挺好的呀，其实我感觉我和你姐的，我说心里话，直播间3900多人，其实我感觉我跟你姐的性格我们俩真挺相似的。我说实话啊，不像。嗯，不像。我说我跟你姐的性格不像。咋不像啊？我姐呢是属于那种，因为她之前也是做销售出身的，所以说性格跟你完全有那么点相似，但是不怎么像。那我也做销售出身的。不一样，真不一样。刚才有个粉丝说不像那什么，看没有？什么玩意儿呢？黑粉啊。大家直播间的粉丝们，以后不要买这个姓的山货了。这个粉丝你买过吗？你要买过，你就后台联系我，有个记录是吧？有什么问题我跟你解决。我们都是凭良心做的东西。有收到山货的叔叔阿姨们吗？来直播间，所有叔叔阿姨们，吃羊肉大米的，吃羊肉卖的所有东西的，你们买过的叔叔阿姨们，你们感觉好不好？来。都看一看来，你没上我这买过啊，你也没上我这怎么的过，对吧？我就服你这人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吧？
没事，他们有些人喜欢高价钱，然后去超市啊或者去什么地方去买那些，反正喜欢高价钱的，然后又感觉买的东西都很好一样的。你让他们呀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想法，对不对？叔叔阿姨，又想买到，我说实话啊，你们没买过，就这些东西，来，就这个茶，玫瑰茶，你喝过吗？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喝没喝过？来，墨红玫瑰这个。墨红玫瑰。墨红玫瑰一个，你喝过了没？我喝过呀。